情期间，民众心肝肝不出门，间接也影响到了静态的艺文展览活动，像是故宫北院二月份来客数就少了八成。我要去看看各个文化馆所面临的困境，我一来关心我们各个博物馆的防疫措施是否做得好，但另一方面，我也要告诉大家，现在是走出来看展的好时机。艺文界哀鸿遍野，民进党立委吴思瑶公开呼吁大家多多去看展，拯救艺文产业。但这番言论在野立委们不认同。如果有一些展览活动、表演、赛事等等，其实如果能够取消，是以取消为宜。你们是不是还是会有这个传染的这个疑虑哦？所以暂时我觉得不一定是全然的取消，但虽然空间可能可以坐很多人，但是是不是他在进场人数的控制上可以做调整？立委们疑虑在于艺文展览属于密闭空间，而且像是法国罗浮宫、日本美术馆都已经接连休馆，那到底在台湾看展安不安全？最新指挥中心也有因应指引，我想后续我们针对他们今日公布，我们会再进一步来研议啊。我做好防疫措施，那就可以让这个工作同仁跟民众啊，尤其创作者的创作被看见。博物馆跟博物馆，只要不是大型的集会式的，人潮鼎沸的，像书展延期，我非常支持。但是，一般美术馆跟博物馆的现在看展的品质，比起过去相对是好的。继国家音乐厅被封馆后，艺文中心也让民众有疑虑。吴思瑶强调，博物馆、美术馆等防疫工作都已超前部署，而目前指挥中心也没有法规强制限定要停止。但民众若要前往，自身防疫工作一样不能少。谢鹏宇的王乃瑜台报道。